友们好，今天说的话题哦，多少有点沉重啊。说说煤矿上的事儿。大约是在2007年，也就是我第一次出行，就是五省啊，最近讲的老是这个啊，遇见狗呀，遇见猫，就是这一次。这是2007年，2007年的7、8月份，我是7月份出发嘛，一个多月以后呢，我就到了山西。一说煤矿就是山西啊，我就到了这个山西大同，就云冈石窟。这个大家应该知道，很多这个中国的三大石窟嘛，是吧？更何况有很多朋友都是来这儿旅游过啊，所以我到了山西大同以后呢，第一件事就是，找到云冈石窟，因为我知道在云冈石窟那附近就是矿区嘛，所以我就直接奔了这个云冈。到了云冈以后呢，已经无心去看这个云冈，我是第一次来，并无心情去参观旅游啊。云冈啊，大概看了下，因为它比较大嘛，我就不用进去，我就从外边就可以看了，大概看了一下，没有去细究，就在与这个云冈石窟这个展览区围墙一墙之隔的地方，就是矿工的这个居住区吧。具体什么区我就不说了啊。之前我做了些功课啊，我知道这个云冈石窟这个地下啊都已经掏空了。不光是因为这个云冈只占面积那么一小块啊，整个山西地面啊，经常在高速路啊，在什么国道走着走着就看见旁边路边立着牌子是塌陷区，当然提示的是重型卡车之类的警惕，而且经常可以看到路面塌陷，旁边路边的商店啊什么东西都已经坍塌了啊。这在矿区是常有的事情啊，并不算太稀罕啊。我想应该它有什么回填措施啊，什么巩固地基啊，开掘以后，这个就不是我们的话题了。我之前看到的这功课啊，就是煤矿的挖掘已经威胁到了这个云冈石窟，所以这个国家早早就下了这个禁令。我还是说我到这个矿区这个家属区啊，居住区，我首先那天已经到下午了，首先是找一个下榻之处啊，旅馆不少，因为矿区职工和云冈石窟一墙之隔，所以他们就开了很多旅馆，是为了这个旅游的这个人，开设的这个比较价廉的这个旅社，私人旅社啊。我想这个正对我口，我不会去住宾馆，我就要住这种地方，而且和这个矿工可以接触。我这样在镇子上走了一大圈啊，反复权衡，最后找到了一家私人旅社，姓马的，一个师傅。为什么叫师傅呢？因为他给我讲，他以前也是在，就是山西人，他是本地人，也是在矿里，基本上干了一辈子，近40岁下来了。因为他后来考虑到家室呀、家庭啊、孩子等等安全等等问题，他是决计不下矿了，当然是怕了吧。所以他这个到年岁再大点的时候，50多岁的时候，由于他的一个亲戚在一个私人矿里做安全员，安全员就是别人在干活，他拿个竹竿，拿个手电筒，戴着安全帽，在洞里边这个到处敲敲打打，看有没有浮石啊，空中啊掉石子啊什么，必须在第一时间提前告诉给大家，别人可以专心挖煤嘛。这样一来呢，我这个老马师傅呢，他就被返聘回去，配合着这个安全员，他这个亲戚啊，安全员坐在后边敲敲打打干一些这种工作。因为这个安全员实际上工资是最低的，可能2000到3000。我住在老马家这个旅社以后呢，还算可以，比较干净啊。然后我就去洗澡，一路劳顿嘛，洗个澡。澡堂子它就是那种大池子，基本上没有单间的什么，就是一个大池子，旁边有些冲刷的沐浴喷头花洒。当我走进这个大池子这个洗澡间的时候，哇，里边已经远远就看见热气腾腾，已经有10几个人了啊，在洗。我进去的时候，突然好像人们都安静了，都在看我，往门口看，因为我明显的看出来，因为我第一是陌生人，在洗的基本上都是这个矿区的工人啊，相互认识，也有居住的旅客，但是很少。我不但是
旅客，更何况还有更奇葩的，都在看我，我不知道为什么看我。后来那个老马的那个儿子17岁啊，我把他叫小马，名字我还真没打听啊，就叫他小马。他看着我，叔叔你别嫌难听，就像一个大熊猫。我说为什么大像大熊猫呢？他说你看身上，哎呀，白一块黑一块，为什么呢？我那时候出行的时候，为了痛快啊，我一点没有这个长途骑行的这个经验，我直接就穿了个大裤衩子就出去了。哎，底下穿个鞋是肯定要穿的啊，穿个大裤衩子，上面穿了个背心儿，哎，有时候是短袖，有时候是直接就脱成背心儿，哎，然后另外我戴了一个眼镜，哎，戴了一个太阳帽，就是布的啊，圆的布的太阳帽。这样一来，大家想象一下啊，眼镜遮着这一块哦，那个眼镜我稍微戴点那什么，所以眼镜里边卸掉的话，完全就是这一片是白的，这一道白，哎，脸上全黑的，然后胳膊，然后这地方全是黑的，哎，腿、膝盖上下啊是黑的，哎，只有我的这主躯干哈这块是白的，所以这不像熊猫，像什么呢？尤其为什么夸张的说啊，我那时候我这人到夏天的时候特别容易上色。哎，太阳只要到了夏天啊，出去太阳底下走一圈啊，今年攒了一冬天的洗白啊，一下就黑掉了，特别黑，不是一般的黑啊。哎，西安的朋友可能见过我的人知道，哎呀，特别容易上色，就出去晒一个下午就黑了，所以那么黑的啊，就和那个黑人里边最黑的那种有点像，天天骑车子呀，你看从早骑短，骑了一个多月嘛。黑的白的，这不像熊猫，像什么呢？哎呀，真是我后来只当我在镜子里看了我形象的时候，我才，哎呦，我也哑然失笑啊，确实太难看了。后来我每次出行的时候也带防晒霜呀什么之类的，后来我根本没搞懂防晒霜它是保护皮肤，并不保护颜色，它照样上色。哎，这个就不说了啊。洗完澡以后我回到老马家，我是时间有限嘛，对吧，资金也有限，哎，只有兜易给我支援的那个 BlogBus 的那个 CEO 给我支援的6000块钱，哎，我自己只带了1000多块钱，我必须用最省的钱去办最大的事情，哎，这道理很简单，我的目的就是要采访民间疾苦，了解民情，是吧？我想来想去，只有一个办法，掏点钱。当夜我就安排了个局子，安排了个饭局。邀请这个小马，洗完澡我就告诉他了，让邀请你父母，哎，咱们一块儿吃饭。他说那为什么？我想那就是我寂寞嘛，哎，住你们家旅社里边人又不多，哎，我是一个外来户，我寂寞的慌，哎，请你们吃饭，北京来的，哎，他就给他爸爸讲了，他爸爸也矿工嘛，哎，门槛也很低，非常高兴。当夜我们就聚在一起，我大七碟子八碗，真费了点功夫。安排坐在一起，我心想，我把这个叫做，我在我的博客里叫做买料，买材料嘛，呵呵，我得花钱买料。刚开始嘛，我还没有学会那个非常习惯的和，我不是职业记者，没有经过这样的职业训练，是吧？也没学过这方面的知识，理论知识。在饭间啊，这个房东，这个小马还带来他一个同学，也是矿工的儿子，都17岁。这个老马带着老伴儿，还带了一个他一个叔叔什么，我们在济济一堂8-9个人在一起吃。吃的过程中，我就了解到老马的这个现状啊，他现在是害怕煤矿的这个死亡率高，所以他就离开了那儿，重新返聘为安全员，捞点小外快，2-3千一个月，剩余时间全部就是开这个旅社了。而且他告诉我，本地的人很少下煤矿。大多数是河南、四川，哎，山区、农村、乡下来的农民工，哎，在井下挖煤。我当时就提出一个要求啊，因为，在酒过三巡吧，这个老马是越来越健谈，但是呢，刚刚一给我讲了刚才那些经历，就已经有点不行了啊，有点醉倒的样子感觉了啊，哎，酒不胜力啊。后来，他说抱歉，我现在嘴巴都难搅动了，哎，我也不好给你提供不了什么更新鲜的消息啊，你有啥你就问吧，
后来我一看，我问不出什么来，我就提出一个要求，我说能不能这样呢？你让你的儿子跟我一块儿陪我，带我们去下矿去。他说这个应该问题不大，别的矿我不敢保证，但是我那个亲戚就当安全员的那个私人煤矿，我可以让他带你去。哎，这样一来，我回家以后呢，立刻做了一些准备，哎，当夜把身份证，各种，钱粮票券什么的之类的啊，随身贵重东西全部就封存，压在我的铺盖底下。这个我没告诉小马，老马主动提供了我一身衣服，不是标准的工作服、制式工作服，而是他自己，就是普通的便衣，但是他自己下矿的这个实惠嘛，是个夹层衣服啊，就是他下矿就带这个。我一闻，特把都好几年了，就捆着，打开以后都有馊味儿啊，比如霉味儿。也不计较了，他说只有这个才真实啊，你穿这一身怎么能可以下矿呢？我想也是，这衣服一换还可以，哎，换了个大毛，就是翻毛皮鞋，哎，这个他都有，但是没安全帽。别看矿区哦，这时候事到临头了，真是找一个安全帽还比较困难，因为他已经多年不下矿了，小马还在上学，他们家里首先就没有矿工嘛。我说那你自己的安全帽里翻一翻，找一找行不行？他指着下院里，我说院里怎么？小马带我到院里一看，哎，一只狗正在一个安全帽的里边吃食呢，里边的那个防震那个布袋什么东西啊、帽绳什么东西全部都没了，就是个空格子。哎，那个狗在里边吃食，成了狗食盆了，边上帽檐还掉了一块塑料的，它是。后来我说这不行，这怎么弄？但是他说呢，我现在实在没办法了，咱们不行把这个收拾收拾。后来小马当夜就把这个帽子洗了干干净净的，然后穿了几根绳子从那个眼儿里啊拉在脖子上，但是就紧贴在头顶上。按理说安全帽一戴的话，和脑袋之间有一寸的空间架空，哎，这样才叫安全帽。哎，石头砸上去它有一个缓冲，不至于一砸到外壳就直接挨着脑壳。那震动光那个脑震荡就不得了，但是这时候也顾不得了装样子嘛，哎，就直接就弄了个绳挂在这儿，紧贴着脑袋。哎，第二天我们就准备出发了。哎，走到路上呢，我突然想起来，我说你等一等，我就跑到那个，因为我身上装了100块钱，我想这100块钱得要救命钱，我把所有的钱我现金已经藏在了那个铺盖底下。后来我就到那个旅游市场，就是云冈石窟那个门前是旅游那个商品，全是小卖部嘛，一个连着一个啊。我在那儿精心挑选，找了一个项链，就是铝制品，哄人的。那个年头，这种假东西挺多的啊。就是铝的，但是呢，铝制上外壳镀的金，链子不伦不类，链子又是银链子，也是铝的，铝的也没镀银，就是铝的。然后呢，有点像银啊，然后这个链坠是一颗心，这个心非常轻，显然就是铝，外边镀了一层金，可能都谈不上，镀了一层黄，也不知道怎么上的那种色啊，可能是通过氧化的什么关系啊，像是金一样的。哎，这个项链就是2块钱，我拿了一根，把那个盖儿，因为我发现它那个心啊，这个链坠心打开以后，里边是一个刘德华的照片儿。做一个心形在里边放着，然后我就把那个100块钱啊、就叠呀、叠呀、叠到最小最小最小，刚好大概有2公分那个链坠里边，放在刘德华的像的底下，然后拿刘德华的像再压在上边，链坠这么一合，我戴在身上。我这个举动啊，没有让小马看见，我让他在外边等着，我把这个圈装好了。我这个怎么想的呢？我就想的是我的钱全在旅社放着，但凡我要被抓啊，因为很担心这个，不是你报道私人煤矿，我们想象的那黑社会一样的打手一样的，或者被发现了就把你拘禁起来，或者等等等等啊，有这种担忧。所以我就但凡我遇到那种情况的话，我就告诉给小马，我说你就立刻想办，因为他是口音啊，当地人，他就混作当作，就装作是一个矿区小孩都下矿来玩，用这种名义，你赶紧离开去叫人。我如果被扣着的话，
至少我这儿有100块钱挂在心尖上啊，心里有底儿是吧？我为我这个策划啊非常自豪。我们下矿了，走到那个小马的，就是老马他爸爸的那个亲戚的那个安全员做安全员的那个私人煤矿。哎，进洞之前有100米左右，我在旁边一个山上，哎，有一棵树，到那个树那儿啊，掏了一个坑，把我的那个。我那个是卡片照相机啊，很小，就埋在那个，他纸一包就埋在那个土里，因为我们进矿以后就担心人家发现你是照相机，认为你是记者，就麻烦了，是吧？尽管我那照相机很业余，记者不会背这样的东西，但是也保不齐人家是认为你是特殊相机，对吧？非正常拍摄，现在还有眼镜摄像机啊，还是等等等等，秘密拍摄，对吧？就这样，我们就是什么也没带，就穿着我这一身行头，跟着小马下了矿。小马就没有穿帽子，什么都不戴，他是常在矿里玩，哎，就是装作是小孩溜溜达达到了矿里。因为那个矿它不是那个垂直井，它是半地下啊，那个矿洞一直可以一个坡一直可以走下去，大概有个走了个200米、300米左右就开始接近那个矿，掌子面了，四面有四叉，有掌子面。要放一般人呢，说老实话，进去不到10米就感到非常压抑，就有点恐慌，因为在黑洞洞的，那又是地下，一想象这是煤窑，一旦爆炸或者什么的话，就憋在里边了，等等啊，那就非常那种黑暗那种恐惧啊，就会袭来。但是我有前几年的那种经验嘛，对吧？我17岁的时候不是修铁路嘛。经常在隧道1000米、2000米，洞底，山洞里，一待他们一天6个小时才出来一次，是吧？已经习惯这样，睡觉呀，合衣而卧呀，困了就靠在那个洞边去睡觉啊，就这样，没有心理恐惧啊。我就这样进去了，但是呢，进去时间不长，我就溜溜达达在左右。顾盼啊，在观察，对吧？工人们时不时抬起头来看我一眼，估计也觉得很异样。我觉得我怎么装也装不像啊，也不知道哪点没装不像。人家看我一眼就低头继续干活，没人愿意跟我搭理。但是我的到来毕竟引起小骚动，他都要看一眼啊，有的抬起身来看一眼，然后又低头干活。这时候呢，小马就把我后边衣服拽了一下，回头一看。一个面孔白皙的一个戴着安全帽的一个，一看不是矿工，他们肯定没干活，脸上也没有黑啊，什么也没有。哦，哈哈，来了啊，这样南方口音，就江浙一带啊，南方口音，南方普通话。我说，我觉得他为什么跟我打招呼，我也就不知所措，我有点。他说的是你这个挣多少钱一个月？哎，我说什么意思啊？他问我挣多少钱，我不知道怎么回答。他这时候呢，毫不有点不礼貌的啊，就是过来直接把我的眼镜，我戴了黑戴帽眼镜，宽边的，这么揪取下来，一个腿拿下来了。拿下来以后啊，看了我一眼，又给了我，啊，你一个月给你有1000吧，2000吧，还是3000？我给你500行不行？哎，我说啥意思啊？说的话全是没头没脑的。他说你不是就是想报道点什么东西吗？对吧？哦，他把我当记者了。我给你500块钱，你也别报道我，你报道别人去。哎，我给你500块钱，白给你。他说这话句句都让我无以言对。你想想哪句话我能答上？我又不能承认自己是什么记者，我又不能说是我是挣钱了，我又不能说是好，我要你500块，什么都不能说，句句都让我无言以对。啊，我这时候就已经感觉到我已经失败了，今天是肯定是失败了，只有走的份儿了。哎，然后我就辞辞微微的就和这个小马啊，小马的意思也是到这种份儿上了啊，就咱就走吧。哎，我们就让溜溜达达的就这样，哎呦，那我们走就这样出来了。为什么呢？人家小马说是你看人家把你眼镜一卸了，这矿工里边哪个戴眼镜的嘛？我一想也是，事前虽然我也想过我戴个眼镜不太合适，但是呢，我不戴眼镜又什么都看不见，怎么办呢？
我这就冒险戴眼镜了，对吧？小马也很无奈，但是没想到一下子哐就被戳穿，对吧？这样来的话，我们就只好溜溜达达上了矿。最后呢，小马就说：“那干脆这样算了，我们去到一个好矿区。”哎，我说：“什么叫好矿？”他说：“这就是坏矿，哎，他们都这样叫，哎，就是私人承包的，哎，黑了心啊，哎，但是好矿。”后来我们去了一个煤矿，还告诉我一个名儿，我这儿不便说这个矿区的名儿啊。哎，像一个机关的，哎，工厂大院一样的，非常正规，里边有女工保健什么室、棋牌室，还有工人按摩什么、医疗什么，一系列一系列的各种设施啊，还有俱乐部，门前贴的黑板报啊，办的。他说这也是一个私人煤矿，但是他这个私人煤矿就不一样，他跟政府，政府立他为模范煤矿。至于模范怎么模范呢？你也想也能想到啊，反正就是我有一个是，跟政府关系很好，再一个呢，事故率很低，对工人似乎也非常照顾，各种设施都做到面上了，都非常好。好，我说我知道，大概能推想也能想到是怎么回事啊。他说实际情况我们也不太清楚，因为我没在这种好煤矿里看过，只认为它是好。而且呢，进矿区以后到处都插满了红旗儿，也不是逢年过节，但是到处都插满了那个红旗儿，一改那个矿区那个黑乌乌的那种形象，五彩缤纷啊，非常热闹，哎，非常阳光啊。这个我当天这事儿没办成，我就去了这个小马家，打算再从那个老马这儿多套点消息啊。他就讲了最近刚刚发生了这个矿难，因为那个七月份嘛，八月份七八月份，那时候那个微博博客也很红火啊，大量在报道那个矿区事故频仍啊。我在博客里当天晚上写到2007年七八月份矿区矿难频仍，似乎多于往年。实际上后来很多人分析，往年也是这样。他只不过是2007年那时候博客已经非常火爆了啊，所以很多人在报道这个矿难这方面的事情，媒体也在关注煤矿啊，所以那年就显得非常多。但是我去的时候恰恰赶上了啊，有300多这个四川籍还有河南籍的这个家属，哎，到这个矿区来就等待着赔偿啊，因为据说那次央视也报道了嘛，透水嘛还是怎么一个事故，死了一些人，这他是在国营矿啊，国营矿的设施非常好，但是他也会发生事故，发生事故以后呢，他的赔偿速度、理赔速度啊，比较慢。在酒馆里跟一些当地的矿工聊过这个事啊，私人煤矿他当时一发生事故，几乎在2天之内，私人给70-80万，但是呢，公家给的是30多万，这是标准的36万。私人为什么给了这么多呢？他就希望安顿你的情绪，不至于让你的情绪激化啊，引起更大的麻烦，所以他迅速在2天之内就给你补了。但是呢，公家呢，虽然他的工资、他的这个理赔只有36万，但是他也有一个漫长的理赔调研，这个手续办手续的过程，所以这时候家属就憋不住了。就成群结队的从各地赶到这个矿区来，向矿区这个要求，这个呢我也不想在这儿多说啊。但是呢，我在矿区，我就说在矿区里发现了一种运输这个从洞底运输这个煤矿的这个车子，柴油机车，由这个车引发了一个，也就是今天我要说的一个主题啊。我回到北京以后呢，就通过我的博客发出了这样的质疑，有没有黑煤窑主？黑煤窑主是真的是那么黑心吗？我写了数篇文章，系列文章都是这个主题，似乎在替这些黑煤窑主在辩护。我要从这个车子说起，矿区里有几个就是维修汽车的那个门市部，他们在维修汽车的活不多，但是他们都在打造一种车子，就是自己制造一种车子，当然带斗了，前面就是三轮，轮胎很粗，几乎就跟汽车一样的，然后呢风挡玻璃什么都有，这样一辆车子呢，
烧柴油的，它是下到矿底，它是一个慢坡，它是半地下那种，一直开到矿底，拉着这个煤炭啊、哦，就沿着这个坡一直拉到地面上来。哎，这个车子的造价、啊、我听小马说是3000块钱左右啊。他给我说这话的话，让那个造车的老板臭骂了一通，谁跟你说3000多，也不知道是嫌高吗，还是嫌说高了吗，说低了，把小马骂了一通。小马吓得不敢吭气儿了。就是这个矿车上发生了一些矿，就是所谓的黑煤窑主和矿工之间的矛盾。因为这个矿车啊、哦、它下矿以后呢，比如这个车下矿以后一次拉上来800公斤，但是呢按照政府的煤矿安全部门的要求，它要装一个水包，就是一个大塑料桶，可以装40-50斤重的水，要挂在车的那个后边。而这个水包起的作用什么呢，就是防爆，就防止那个里边有火花呀、啊、什么，那个这个机车打火什么冒出火花以后，如果空气中有那个什么那个瓦斯要是过重的话，过量的话，就是引爆，容易引爆就爆炸了。所以这个水包是起这个安全作用，具体原理我不太清楚啊。但是这个水包就40多公斤，你想想那个800公斤的煤炭再加这40公斤的这个水包，这将是一个多大的损失。在工人眼里啊，就是运输工人眼里，这个是不可饶恕的。他宁肯把那个水包卸掉，把那40公斤换成煤矿，我把煤拉上来多挣点钱。哎，就为这件事情。而所谓的黑煤窑主呢，他们就是特别监视这个工人不能这样干。但是呢黑煤窑主不在的时候，工人立刻就卸掉水包就这样干。哎，所以这样一来的话，就形成了那个资方，就是包工头和这个窑主和工人的矛盾。哎，像猫捉老鼠一样的，互相躲来躲去，藏来藏去，一有机会就把水包卸掉去装煤。后来我就听到了个数据，这个每年他们要给这些矿工啊，要给上边交这个风险保险金，哎，要交个底数。比如说你这个死三个人啊，有个指标，听起来挺瘆人的。如果死三个人，他这个好像是8万嘛，10万，你这个钱就被上一层上级就没收了，因为你出了安全事故嘛，对吧？所以他们。黑煤被大家认为是最残酷的、最残忍的黑煤窑主，其实是最怕工人出安全事故的人。哎，他们一直在前后在盯着工人，戴好安全帽，天天在开会，要这样那样保证安全。否则他干一年，他承包下来能挣几十万、40万吧、60万，但是死一个人，这个就打折扣；死三个人，就没了。哎，你就任务等于是没完成。而且还扣掉你的8万块钱保押金，是吧？所以这个黑煤窑主其实是最注重安全的，而恰恰不注重安全的是底下这些底层工人，他们为了多拉煤，就把那个防爆水箱都卸掉了，去专门拉煤。一旦爆炸，他们不想这个后果，不计后果啊！当然这些事情啊，一到矿区去啊，就经常听到这方面的事情，死人的事情。你看那矿区里看到到处都是那个白事服务机构，就是死亡了以后怎么这样的机构特别多，这也是很无奈的事情啊。我在那个国营矿区也待过那么一个晚上，在矿区的网吧里和这个矿工的儿子们在一块混在一起，在看在聊，也了解这些细节啊。今天就不说了，今天我主要说的刚才这个小马带我下矿遇到的这种事情啊。再一个纠正一下视听，社会上对黑煤窑主的那种恶劣的那个评论和影响啊，我觉得不能完全去掉他们的责任，但是也应该客观一些，对吧？他们实际上是最注重安全的。大家可能关心这个矿工们的收入情况，我这儿从我的博客上搜下来的，我给大家看一下啊。打炮眼儿放煤，就是挖煤在最前面掌子面放煤的这个人，一个月大概是4000到5000元不等，按照你的技术水平，出煤量，你的出煤量就是你的产煤量啊，就是打眼放爆工4000到5000，产煤工就把煤往车子上产，运输来，这是3000元每个月。瓦斯工就是安全员，就我刚说的这个老马的那个亲戚啊，
底下是安全员，拿个竹竿，拿个什么呢，手电筒在观察，在侦测有没有这个瓦斯这个煤气泄漏情况啊。这个是最低的工资，是2000到2500元每个月，这是到头了，他的工资顶多就是2500。矿长呢，就是我刚说的这个这个承包商啊，30万到40万每年，另外加完成指标，如果按约定的承包指标完成的话，奖励8万到9万元每年。这个矿长，我底下有一个说明啊，矿长往往是实际的执行人，而非真正的矿主。哎，这个就是我刚才谈到的矿长，就是黑煤窑的那个在，就是那个脸庞白皙啊，动了一下我的眼镜，说我是给我500块钱的那个，浙江人，哎。他就是那个所谓的黑煤窑主，就是他们是实际的执行人，而非真正的矿主。真正矿主就是垄断着晋西晋北啊，是不是大面积的这个按区域划分承包的这些人。对云冈石窟的这个煤矿附近煤矿的这个考察哦，算是我的这个真正脚踏实地的深入到这个民间啊，了解民间这个情况的一个开始啊，算是扎扎实实的，全是干货啊。后来我的这些消息通过博客报道出去啊，立刻被很多报纸包括官方啊都在转载，所以也来了很多电话。后来这个小马我回到北京以后一直跟他保持用 QQ 联系着啊，他也给我讲起这个又发生事故了，最近又发生事故了。我说那他们钱理赔了没有啊，他说现在理赔不是以前的那个100-200万了，现在已经300万了最高。我说怎么那么这么快就涨那么高了，不出半年吗？他说啊，这个在当时那个就是那样的，有一层一层的管理方面都在对你进行惩罚，所以从矿区到所在行政区再到市里甚至到再往上，不管怎么讲，对死亡这个控制哦，这个监测哦，各方面还是下了很大的功夫的话，但是呢，这个工业水平就是这种，就是这种程度啊。我今天就说到这儿。需要说明的是，今天所说一切是2007年我国煤矿的，当时的状况啊。现在怎么样呢？我们不敢以过去论现在啊。大家还可以去亲自去考察，对吧？亲自去了解。不代表我所说的，不代表现在。谢谢大家。